小美人，哥哥我来了。大师，茶中被人下了无色无味的魅毒。小娘子还是识趣些，免得受皮肉之苦。哼，就凭你，你还认了他？姑奶是太子，你竟敢打我！来人，来人！我不但敢打你，还要让你身败名裂。放开太子殿下！他们已经喝下了你精心准备的茶，祝你们玩得愉快。滚开！从我身上滚开！死！这女人竟然趁我突发暗算我！你帮我解毒，我会补偿你的。爷的一夜不是你买得起的，你得用一辈子来还。妹妹还没成亲，就跟男子私通，万户侯府的脸都要被你丢光了。还不是被你们处心积虑算计的吗？妹妹自甘堕落，姐姐却不能看着你误入歧途。来人，把那男人给我杀了！哎呦，我的男人，谁敢动？犯我者死！唐妙心，你敢动我一根汗毛，就等着给你养母收尸吧！你到底想做什么？我要你代替我嫁给秦王。据说秦王长得奇丑无比，还暴力成性。他要是敢碰我，我定叫他有来无回。王爷。我是受人威胁替唐江先出嫁的，所以我已有了心上人，并且和他有了夫妻之实，请王爷成全。和你两情相悦的人是不是跟本王长得一模一样？你就是秦王宁孤舟。本王说过，那晚的事你得用一辈子来还。